送上加彩金，台北市长柯文哲春节前慰劳警消人员，证明自己在顾着市政。但政治上，媒体人赵少康率先抛出将角逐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，是不是将成为柯文哲未来的劲敌呢？没有差，其实我还没准备啊，所以没有，对我来讲，人家说会不会打乱你的布局？我说我连局都还没布啊，所以没有差。柯文哲老神在在，不过赵少康9号不止向蔡英文和国民党主席江启臣贺年，更喊出新的两岸政策，用10个字代表，叫喊一声兄弟保百岁平安，被认为和柯文哲的两岸论述有点相似。秉持两岸一家亲的精神，促进交流，增加善意。喊一声兄弟，大概也没有那么容易了。我把应该请大家说明清楚，两岸本来就相当复杂，这个也常常也不能一厢情愿，你知道。毕竟对方底牌还没全掀，柯文哲也不急着出招，免得在敏感的两岸话题上自己先失分。3年后的事情还用不着现在去烦恼吗？